以前的所有病例都是从境外移入。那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旅行业者扮演的角色不再是一个市民而已，因为又要决战于境外。那也因为台南市现在国际线的这个旅客相当的多，所以我们先邀请那么多的旅游业者来帮忙做登革热宣导。这有几个方向，第一个，我们已经翻译成5国语言的这个登革热跟兹卡的宣传的一个单。那希望就是说来台湾旅游的这些东南亚的这个国民呢，国家的国民可以了解在登革热防治在台湾是不太一样的。因为在东南亚地区很多比较落后的国家，他们其实习惯已经从小被得了登革热，所以他们只要发烧都会用这个退烧药，不是去求医。那这是第一点。那第二个也呼吁我们国人到东南亚地区去旅游，或者是到这个去从商，或者是探亲，尤其暑假快到了，我们有些外配他会带着小孩子回侨居地。那他可能第一次回去没得过登革热，那这边得登革热的时候呢，回来，那刚才严副市长演讲讲得非常清楚，因为有些人是没有症状或症状很轻，所以他们习惯自己服退烧药、止痛药，然后造成呢，他身上还是带着我们这些兹卡或者是甚至是登革热的这病毒回到台湾来，所以我想这个整个旅游业者他们可以承担更好的责任。那我们呼吁，除了我们这个卫教的5国语言的宣传的卡片以外呢，我们呼吁我们的业者可以从卫生局去抓一些相关的资料。那另外呢，你们如果在电子机票上面可以附注一个，你们都会交代说如果在海外碰到什么情形要联络哪一个电话，那其实也可以附注上说，如果你有发烧的现象的话，请尽速就医尤其到东南亚旅游的时候要注意哪些事情，比如说要自我保护，因为穿长袖衣服、喷防蚊液等等这是一个最好防范登革热最好的方式。那有症状赶快就是就医，那告诉医生你曾经到东南亚去旅游，这样子，我想现在全台湾的医师都知道要去做排解登革热的部分。那也感谢我们 CDC， 它其实有提供台南市其实是全国啦，就是我们用健保署的力量那由疾病管制署给经费，那只要符合这些登革防治的这些症状，那他们可以做快筛。但是由去年的经验发现说，60岁以上的长者他常常不会发烧，不会发烧到38度，所以会怕漏失掉这些长者是得登革热部分，所以市政府也编了预算，我目前有1万剂的 NS1 的快筛试纸是放在我们的医疗院所里面。那如果符合登革热相关的一些条件，但是又不是那么明显，那又没有发到38度的情况之下，其实除了38度以上是可以由 CDC 的预算去执行。那如果38度7以下，但是你还是高度怀疑的时候，我们鼓励我们的诊所、我们的医院的医师可以勇敢的就用 NS1 的市政府的预算去做。但是如果完全不符合，当然是要请民众做自费。所以感谢这个 CDC 的帮忙，也感谢我们苏理事长的帮忙是不是？部长要跟国外的一个投资还是点内，还是现在副市长、林局长还有那个苏理事长，那很感谢台南市政府今天举办这个教育训练那就诚如市长跟局长所讲的，我想旅游业者在整个的传病防治方面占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那因为以近几年登革热它目前还不是本土流行的传染病那很多都是每年从境外带进来的，所以境外的防疫的部分就占了非常重要的角色。那我想就旅游业者而言，那其实在我们 CDC 的网站有提供一个那个旅游的医学的处方签，那今天也许就是说不只是登革热那如果说各位旅游业者要带团到东南亚，或者说其他世界哪个地方去的话，那你不知道那个地方有什么疫病的话，那其实可以到我们疾管署有一个旅游医学的处方签。那只要你输入你要到的国家，那它上面就会秀出当地国家有哪些疫病，有你需要采取的一些防范措施。那这处方签是不用挂号费也不用部分负担所以我想说，如果说
业者的话能够充分来利用。那如果说你在带团的过程当中，那团员有不舒服的地方，我想就像刚刚副市长在那个教育训练提醒大家的，赶快带去看医生。那我想也要提醒大家，带去看医生的时候，要跟医生讲说，他有哪些地方的旅游史，哦，我们说的 TOCC 这部分是蛮重要的。那再来就最后，那如果说大家有任何有关疫情的一些疑问或需要通报的部分的话，我想打电话到我们的1922，我们24小时全年无休的一个疫情通报跟咨询的专线。好，谢谢。好，谢谢。我们现在请那个旅行工会的苏理事长哈。好，谢谢长，今天非常谢谢我们台南市政府，因为我们副市长，还有我们林局长以及我们谢主任今天我想我们今天在座的所有同业先进，短短的1个小时，让我们很了解了怎么防治登革热，以及登革是怎么来。那也就诚如我们副长所说的，在座各位同业先进，我们做一个简单的事，就可以解决未来复杂的事这样。那在这边我想这样的一个政令宣导、跟这样的教育训练、跟这样的说明会，对我们旅游业者，我想责任重大。所以我们未来，我想很谢谢我们市政府非常用心那这个暑假也到了，我们东南亚的旅游团也开始多了，这个扇子呢就可以好好用了。那我们是不是到时候呢各位旅游业者或者我们同业先进们，如果要带团，不管是英镑的团或是澳镑的团，尤其是我们东南亚地区的，我们的业者是不是能够跟工会联络？那工会这边来跟我们市政府这边来申请。我想这个里面写的非常清楚。那因为我们业者现在已经200多家，230几家，那整个今天来的只是一个少部分。那我想回去呢，我们工会这边有更大的责任来宣导。那我们把今天的所有上课的内容，我们会放在我们自己的网站，甚至我们会用我们的 APP 或是用我们的 LINE 来发给我们的同业先进们收得到。那尤其这里面有几个重点的我们的刚刚我们副长所提到的，发烧不能只吃退烧药，一定要赶快找医生那潜伏期4天是很重要的，还有我们要注意到防御的一些方法所以这边我想今天的这个教育训练对我们来讲是非常重要。那在这边仅代表我们台南市旅游同业我们观光业者，再次的谢谢我们市政府，尤其我们副市长跟我们林局长的用心，谢谢，感谢。好，谢谢。接下来我们请这个李航理事长导游协会的副市长，还有我们局长，还有我们主任，还有旅行工会的理事长、苏理事长。首先我们代表台南市观光导游协会，非常谢谢市政府，还有我们旅行工会的苏理事长的通知。那我们今天得到非常完整的训练那特别导游是在观光旅行业上面是第一线接触到旅客的。那今天得到一个很正确的观念，这个蚊子不是因为酸的关系，因为穿短袖的关系才会来咬你所以事实上，导游可以在跟旅客上面告知穿那个薄的长袖，可以避免这个被叮咬的这个伤害。那我相信今天这么好的这个讯息，未来在我们导游协会，我们也会特别辟一个时间，除了在我们的 mail、我们的 FB 上面公告之外，我们也特别会辟一个时间。如果副长时间允许的话，我们特别再排一个时间，那请副市长莅临帮我们做一下宣导。那我们也会把这个在带团过程当中告知导游，当发现一个症状事件的时候，第一个赶快做1922通报，还有跟旅行社这边回报。那代表导游协会谢谢今天的活动，谢谢。谢谢那我想，昨天刚好是台南跟越南的首航，那5月20号，这个蔡英文总统就职就推动整个新南向，真的是未来整个新政府的一个非常重大的政策。那对我们来讲，因为每一年的登革热从76年到现在105年，30年当中基本上是从东南亚过来的，所以对防疫来讲是一个大的挑战。但是我们也不能因为这样，所以就不去推动整个新南向的政策所以市政府会以一种非常谨慎的态度来处理，说我们就今天呢，我们找旅行业者来这个地方，就要告诉大家，我们做准备好了
那同时我们也感谢我们卫生局呢，有做了5种不同语言的这个卫教整个卫教单张，包括中文、英文，还有泰国、还有印尼跟越南的语，在这个地方做一个卫教单张，然后在要出去的时候，中文就中文，英文就英文，那给他们在旅行业者，希望他们能够给他做一个不同的一个宣导，做的宣导。那所以我想今天呢，也谢谢所有的这个工会的成员来这个地方，也谢谢这个副主任跟局长。那不知道各位媒体先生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大家要互相来做沟通的？